况，在欧洲篮球赛场上也非常有实力。艾福伯中距离跳投得分，再传出来谢亚轩外线，结果被艾福伯赏了一个麻辣大火锅啊！是篮板。开赛两队的命中率都不是那么的理想。对。艾福伯中距离跳投得分，他这是第二个中距离。进攻时间，艾福伯。进攻时间差六秒了，艾福伯选择自己拔起来外线进。包括他们今天后场比较薄弱的情况之下的问题。对，你看他们在后场连要送球到禁区都不是很容易的事。Power 给到艾福伯上，这是今天德隆第二次上篮放枪，比较可惜。艾福伯外线进，不会让他轻松在篮下可以出手，必要时候绝对是技出包夹。瓦拉西上来的时候被艾弗中日特工一开始也是把曾文鼎放在场上，让开赛替补出发的金恩可以在场上进行砍分的工作。一上来，特工想要抢下面对云豹一个三连胜，艾弗伯个人动作的斩首，这个在场上的经验还是没话说。哇，踩高中不上来。